鸭血粉丝汤，你就吃南京冠生园他们家的，小味嘎嘎正，汤汁老浓郁了，一点隔路味怪味都没有，而且它的小料配的也是嘎嘎足，鸭血、鸭肠、鸭肝、鸭心，哎呀，还有豆泡。老香了，吸满了汤汁的锅巴，我吃这个金汤的啊，我比较爱吃金汤的，老香了。